新生哦。好，好，我们讲咖啡的传说是好几千年的传说了嘛，对不对？好几千年传说，那喝咖啡熊熊阿的北极啊，就在南北回归线这个区块里面，占有三分之一强。那三分之一的25亿杯，一天大概几杯？过滤了，把渣渣过滤掉了，变成什么？咖啡水。咖啡水再去喷成咖啡粉，那是不是叫做聚溶粉？它就没有渣渣了。安尼你清楚？什么叫做聚溶粉？假设你说它喷出来的时候要加了什么东西才会有粉？对嘛，对嘛，就是你要加东西，它才会变成粉嘛。不然你不加东西，它是不是喷出来也没有粉？所以你要加什么？固形物啊。你没有固形物，它怎么会形成粉？只要是经过制造的食品，它就没有渣渣。所以讲，聚溶粉是食物啊，食品。食品。咖啡粉是食物还是食品？食物。食物。好，这样就很清楚了。记住，你们在外面看到的三合一、二合一，伊若甲你写讲是白咖啡，伊会甲你写蓝山，伊会甲你写曼特林，伊会甲你写啥物摩卡、浓妆、摩贝，浓妆是香精，因为咖啡就是咖啡，它没有用什么东西去做的，它只有阿拉比卡豆、罗布斯塔豆去做成聚溶粉。把囡仔去买凉的话，豆子它是水果，咖啡是水果，哦，水果拌起来你也看伊个肉红红，迄是甜甜。哦，我们楼下怎么有咖啡？可以买啊，两弟弟你可以再看卖。豆以后。再去壳、去膜，就是来果皮、羊皮、银皮、烤肉来下叶，这就是咖啡，你看到不？它的剖面图，啊，它叫做什么豆？冬豆。给人讲是冬豆，有没有冬豆？要冲的拿到，这是用冲的吗？对，用手冲的，只是提起头前吗？来，手冲就好。